大家好，我是强哥。这条视频不是广告哈，就是这个最近有个国家补贴，大家发现了没有？如果你家里边没有雾化机的话，就趁此机会赶紧上车。一直跟大家说哈，不要买那个很便宜的雾化机，很便宜的雾化机，它那个雾化颗粒的微米数很大的微米进不去，那有效颗粒占比呢也进不去，进不到肺里边去。便宜的雾化机到哪里哈？基本上到嗓子眼儿，到这个主支气管也就结束了啊。大家先看看这张图，这基本上就是我们那个肺的结构。那便宜的雾化机100-200的那种，就基本上就到达这个树根的上部啊，没办法到达支气管的根部。支气管根部是什么呀？就是肺泡，是吧？很多家长不知道雾化干什么用的。雾化就是治疗下呼吸道感染性疾病的。下呼吸道感染疾病就是这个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毛细支气管炎、肺炎。如果宝宝有支气管炎和毛细支气管炎，甚至肺炎的时候，你买那个便宜的雾化机，它就进不到那么远的地方去，就到喉咙口，顶多到这个到这个主支气管这块就结束了。所以呢那个很便宜的雾化机不是一点用也没有，那个雾化机基本上也就治疗喉炎，就到这个喉咙口喉炎是吧？咱们之前也录过作品。可是我们买雾化机根本的目的并不是光为了治疗喉炎的，甚至喉炎的时候我不是非常推荐在家里面自行做雾化。因为这个喉炎还是比较吓人的，明白吗？我们买雾化机是让医生帮你诊断了疾病，然后告诉你雾化什么药物，然后你在家里边家庭有备了个雾化机，不用老是跑医院了，防止交叉感染，是这么一个目的。你看最近有这个国家补贴，不挺好的吗？哈，我就给家里老人买了一个。当然呢哈，儿童的你要买那个儿童款的，它那个面罩不太一样。咱们雾化呢哈，录过很多期作品哈，不懂的可以搜索看一下。虽然我希望大家买一个雾化机备在家里边，可是不希望大家把它拆封使用。关爱新生代，有爱有未来。